一阵风闯入我的眼中，是不是你的思念在翻涌？我却握不住风，就像是一场梦，清醒后又是两手空空。忽然有一如果你腰粗腿粗肚子大，晚餐你要学会这样搭配：蔬菜搭配蛋白质和优质脂肪，可以用一根黄瓜、两个鸡蛋，放上一把金针菇，撒上几粒芝麻，调味你就淋上低卡零脂肪的油醋汁就可以了。这一餐搭配很合理，而且吃多了也没有负担。越吃越瘦的低卡晚餐：一、菠菜炒鸡蛋；二、白菜炒鸡肉；三、黄瓜炒鸡蛋；四、西兰花炒香菇；五、豆芽炒鸡蛋；六、豆皮拌金针菇。